试过后，哈雷这会儿已经出来了，他还是不服我，但是表现的话没有刚刚那么明显了。我这会儿拿手去试一下哈，因为哈雷在我旁边的话，我摸它是 OK 的。刚刚给它揍的，这都揍不服你，我都不相信。趋于稳定了，这会儿摸它的话没有太大的反应，不知道明天怎么样。